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。是一个脚丫糖，把它拿下来。绿色的小脚丫。我们再转一次。是个小马宝莉软糖，把它拿下来。里边有小卡片。哇塞，里边是小软糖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绿色表情包交出来。黄色。我们再转一次。是一个拉布布棉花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插有个金色，看看是什么？是一个眼珠糖。猜猜红色是什么？哇塞，是个手机糖果。黄色的糖果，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猜猜蓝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佩奇棒棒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汉堡糖。小雨伞巧克力。